5月是一个振奋人心的月份，除了有万众期待的5一长假以外，对于我来说那就是还有我的生日。每年的这一天，不管工作有多么的繁忙，我都会给领导请个假，把这一整天都留给我自己。自从养了猫以后，这个特殊的日子里跟以往不一样的就是有2只猫一起陪我度过这一天。不知道从哪一天开始，我的生日没有了朋友的聚会，也没有了生日礼物，甚至连最爱的生日蛋糕也从这一天消失了。但好在还能收到几个朋友的生日问候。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第一个给我发生日祝福的会是重庆市血液中心。和家里的2只猫一起过生日，其实跟平时没什么两样。他们会陪着我一起躺着，陪着我一起看电影，还会陪我玩游戏。到了下午，我还会在他俩的监视下接到我妈的电话。电话的大致内容就是祝我生日快乐，以及嘱咐我一定要吃一顿好的。挂掉电话之后，去超市买一些爱吃的菜。作为一名合格的铲屎官，会在这种特殊的日子里给家里的2只猫也加餐，一起安静的吃一顿好的。虽然他俩不会给我说生日快乐，也不会送我生日礼物，更不会给我唱生日快乐歌，但今年的这个生日，我并不孤独。关注我，我和这2只猫还有很多故事想要说给你听。